今年的1月底开始做牙套的。当时是我和我先生带着婆婆从台北来埔里林市这边做牙齿，因为我之前一直有这几年一直有打呼的那种习惯所以让我先生其实也会影响到我先生的睡眠质量所以说我先生其实是很想带我来做牙套，因为那个机缘契合然后就带婆婆就一起来做牙套。刚开始其实我还很犹豫是我先生先做，他做以后呢，可能过了几个礼拜我才开始做的。我想说这个牙套真的会让我把我的那个打呼治好吗？反正有很大的疑问，所以犹豫了很久。后来呢就做了牙套。刚开始戴的时候因为它总共有5版6版。然后呢，第1版、第2版，因为那个戴起来比较容易，身体很快就适应了。所以说我在差不多第1个月以内就开始第3版了。第2个月应该是就开始戴第4版。我觉得刚开始戴的时候让我觉得，因为我以前平时睡觉的时间很长，可能我如果在比较累的情况下呢，通常会睡90个小时。有时候甚至会睡到11个小时，身体觉得才起来会觉得很舒服。后来戴牙套可能就大概在1个礼拜以后吧，就觉得说，早上就莫名的就会很早就会醒来，然后醒来了，因为我平时觉得好像那个时间对我来讲太短了还是觉得会在床上多躺一会儿。然后再起来，但起来以后也不会觉得说精神不好或怎么样。反正后来一段时间都是早上就会很早就让我身体就好像有个声音在呼唤我了，你要早起，你要早起。然后就后来索性就自然就这样子早起了，就是身体叫我起来我就起来了，再不会再赖床。但起来以后呢，觉得精神真的是有和以前的话，如果睡个7个小时或者怎么样。可能会身体会觉得说会有点疲倦不舒服，但现在就比较不会了。之前中午的部分的时候会需要带午休吗？中午中午因为好像一直都还是有。我现在我如果对我最近好像比较没有，这2天都没有午睡。以前的话其实对，我想起我最近我戴得很认真我每天都戴那个第4版的。最近这2天都没有午睡，精神也都不错。还有就是我的我左侧的肩胛骨的旁边我以前可能在1年半以前有受过1次伤。其实我平时每个礼拜都会去按摩，但是按摩半年呢都没有让我的肩胛骨的那个受伤的地方让我有很明显的好转，反复，就说。一直也都没有说让我彻底好吧。大约戴了牙套可能就在2个月以后吧。我发现说我这里我左侧的肩胛骨的地方，那种酸痛或那种不舒服感就减少，可能有3-4成吧。然后现在6月份了嘛，6月底了，这个时间我莫名的觉得，我左侧的那个肩胛骨的地方，怎么居然觉得说完全都没有什么感觉，不知不觉让我就没有感觉了。我觉得这个真的是让我觉得很神奇的地方，不知不觉然后就让我没有感觉的。这里以前我帮人家拍打这个地方因为你右手的，我右手没有，因为右手的承受力比左手好嘛，常常在用这边我就反正很久都没有好。我以前还跟您是讲，刚刚戴的时候，好个比较舒服一点，好个3-4成呢。这段时间，为什么想说最近都没有什么这里不舒服了都？因为这次可能也把它忘记，但是因为很久没有让你不舒服了，也好像不觉得这次有什么。对，之前再怎么我每天还要让自己在一个地方找个地方按也没有按好，就觉得一直好不了。我想说，还是跟你讲，这是业力在作怪我还想说，怎么我一直不好？平时在按摩，现在怎么？这就好了，现在。经过几个月的戴牙套以后我现在已经戴到第4版了。然后我也挑战过最高的第5版。第5版
确实是比较高，我戴个两三次吧。虽然因为那个带着哈，因为那个太高，可能我觉得我应该再加强第4版的，再多戴一段时间以后呢，可能第5版就会比较好。因为我觉得其实我很想改善身体，让我身体变得更好。所以说，我觉得戴以后我的打呼的那种没有以前那么明显，而且好了很多。我先生也觉得，现在和我睡在一起，就是他没有说像以前那样子会逃跑啊，对，会跑到其他房间睡觉。我觉得这是这牙套带给我的，让我们夫妻的家庭生活更加的质量更高一点。所以我觉得戴牙套对我的改善就是让我的精神变好，然后睡眠的时间不用那么长，然后觉得整个人很轻松。我肩膀的地方整个也让我觉得没有以前的那种不舒服感、酸痛感，让我整个的身体一种很轻松的状态了。我觉得这是要感谢林医师。